真的可以了，我可以了，放弃相爱资格，耽误的青春是美好的天真，你的痕迹还在握着，像尘埃没有纷争，如影随形着，狂妄刺痛着我，真的可以的，我可以的，或许无计可否，让我当那个提你分手的罪人，走不到的路就算了，我们永远停在这了，爱留不来，没有舍不得。可能我汗太多，然后有些时候分享一下，大家可能很懊恼，说：“哎，为什么他常弄这个东西？”因为呢，长期带着这边，然后人太兴奋了，因为就是做运动嘛，就是会膨胀，不止脚啊，什么手，就是。对啊，原理一样。兴奋就会膨胀啊！你不觉得“小巨蛋”这个名字很奇怪吗？那是巨蛋，但是又小的，小巨蛋。我今天才想这个问题，为什么叫小巨蛋？你们都知道啊。OK， 不好意思，一个人讲就好。好，啊，我当然知道有大巨蛋了，就是，但是为，如果没有小巨蛋，怎么会有大巨蛋呢？对不对？那为什么这叫巨蛋？然后另外一个叫。好多蛋，想到蛋我就会想。缝蛋就跟我有关系，不要爆蛋就好了。没关系啊，我现在有三颗，所以。不知道的朋友自己去 Google， 陈奕迅2002，人长大了，谢谢，谢谢 ，timing 很好，我也很想你，我现在已经在想你了，我明天都会继续想你，肯定的。对，你是第一个我在巨蛋里面听到想我的人，谢谢，谢谢你，想你小姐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，我是奶哥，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秀，我上单碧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亚伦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。李家阿伯就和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恭喜三立新闻网十周年十全十美生日快乐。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祝福三立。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岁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岁生日快乐，祝福每一个人都能言善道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 Happy Birthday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！生日快乐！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